清明七言绝句，唐·杜牧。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借问酒家何处有，牧童遥指杏花村。清明七言绝句，唐·杜牧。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借问酒家何处有，牧童遥指杏花村。清明本应家人相聚，诗人却独自赶路，偏偏春雨也来凑热闹，这就更增添了愁思。纷纷二字用得极妙，既写春雨如丝，也写诗人思绪纷乱。他想要寻一个小酒店避避雨，喝喝酒，排解排解愁绪，于是向一个牧童问路。牧童抬手指向远处，诗人望见一个高高挑起的酒帘，就在红杏深处的村庄。久了吗？诗人点到即止，让你自己去想象。言有尽，而意无穷，正是古典诗词的魅力所在。